注意看，一个瓶盖一个玻璃杯，要请本地瞬间的给它穿一穿一，这里面是怎么玩的。注意看，瓶盖有穿一，就把它拿下来，一二三进去看一下，它就穿一进去了。没有看清楚这一次，要请这个地方给它穿一，这里面接下来就把瓶盖拿下来了。这个时候瓶盖放在上面瞬间穿一，这个魔术它是怎么变的？叫先，其实他用到的是两个瓶盖，把一个藏在手里面，观众是看不到的。记住这个地方有一个磁铁戒指，把它卡在手里面。瓶盖玻璃杯告诉观众没有问题，敲打一下要让它进到里面。在这个时候用磁铁把瓶盖吸住，假装掉下来，假装掉下来了。其实里面还有一个，接下来你就把它放在上面，瞬间消失。就在这个时候啊，一二三，瞬间的穿越了。这个魔术明显飞了吗？